宝宝，你在连线啊？不玩了，不玩了，我们看一下这个。妈妈给你买了一套恐龙。耶！对，我们又给你买了一套新的恐龙世界，我们打开看一下吧。哇，这恐龙真好看呀！哇，还有一个这个。哇，上面是什么恐龙？它都有说明呢。我们都来认识一下吧，好吧？这些恐龙。对，这个是霸王龙，好像还有一个霸王龙吧，是不是啊？这两个都是霸王龙，它的前肢很短小，后腿很发达，是不是？对，这个呢？这是万龙。对，这个是万龙，万龙它的脖子长长的，是不是？哦，还有一个万龙是吧？还有一个万龙，哎，对，这个就是万龙，真棒。这个呢？这是一个腹肌龙。还有一个呢？腹肌龙在哪里啊？对，两个都是腹肌龙，真棒，腹肌龙。这个呢，剑龙，这两个都是剑龙，是不是？对，它背上像刀剑一样，像出征的战士，真好玩呀！这恐龙，哇，色彩鲜艳，真的好好。这是脊背龙它背上像扇子，是不是？还有一个脊背。对，刚刚说了，这个也是脊背龙，真棒。这个呢，这是牛角。对，它的脚像牛角一样，是不是？这个恐龙的纹理好清晰啊，真的超级超级逼真的，太好玩了吧！哇，像犀牛一样。